哎，你好，我记得你好像有之前有问过这个问题啊，我之前还是别人问的，反正我回答这个问题已经回答过好多次了哦。就是你定做的东西哦，就是你之前定做的东西都是用在电脑的启动音效，就是电脑上面用 USB 接头接出来的电脑打开就会有一个启动音效啊。那你现在问的是摩托车哦，这两个是不一样的，就是电源也不一样。电脑我从 USB 上面接出来的是5伏哦，直流5伏5V 哦，摩托车大部分摩托车的电瓶的电压是12伏12V 直流12伏，所以是不同的电压哦，这个是两个完全不一样的哦，所以你不能拿那个5伏的来接摩托车，接上去就烧掉了哦，这个先要让你知道，因为两个是完全不同的东西，就是你五伏的东西就要接五伏，12伏的东西就要接12伏哦，甚至直流的也不能接交流的，交流也不能接直流的啊。可是我们现在讲的摩托车，这个都是摩托车的电都是来自于电瓶，所以摩托车大部分都是12伏哦。这个正常的摩托车是的，我不知道那个进口的，比如说吸气数应该也是都一样，应该都是12伏啊。哦，这个你自己要确认一下。另外讲说什么接头哦，这个你可能以为把那个电脑的那个启动音效直接改个接头就可以接到这边来了哦，没那么简单。电脑的那个是5伏，除非你是事先跟我讲说你以后你要接到摩托车，那我就要把你改成可以接12伏的哦。那另外这两个摩托车、挡车有分好多种厂牌啊，哦，我就是厂牌很多了，我也不是修摩托车的，我不知道厂牌有多少种。那每一种摩托车它的电路都不一样，虽然原理大同小异，可是电路都不一样哦。比如说你专门在修重型机车的人，他可能对于150cc、100cc 的摩托车，他不太知道电路哦。虽然大同小异，可是人可以学哦。啊，所以说每一种你至少要知道你要用的什么车哦。这个要问车行啊，因为我不是修理摩托车的，我不会去知道摩托车的电路细节，我不会去知道哦，我只是知道大概怎么一回事哦。所以你如果要自己改装摩托车的话，你至少要知道摩托车的电路，你才会接啊，不然你怎么知道要接哪里啊？因为每一种厂牌的电路都不一样，那我不可能所有，就算我知道一种，我也不可能所有的种类都知道哦，所以这个我也没办法讲。好，另外这里给你参考一下，这个是因为我之前有回答过人家哦，摩托车我常看到的就是人家接，就是用来接也是当启动音效，就是摩托车电源打开就会有音效哦。如果说你要接成这种的你要做成这种运用的话，哎，那你就看到摩托车，我刚刚讲过了，摩托车大部分都是这个是一个简易图，简单的示意图，非常非常简单，摩托车的电路比这个复杂太多了。哦这个中间这个就是一个启动音效哦，先不管，因为外壳跟喇叭的大小会影响到它的音量你也要知道说你大概音量的大小要多少哦。当然你不可能喇叭小小的一颗一两公分，那你就希望声音很大声，不可能的喇叭小声音怎么可能大声哦？你不能说我要体积要尽量小，尽量小声音就不会大。你看我们塞在耳朵里面的耳机，那个也是一个喇叭为什么那么小可是因为你把它塞在耳朵里面头壳的那个脑壳的那个脑腔哦会共鸣，所以你听起来塞在耳朵里面，你就听起来很大声。可是你把耳机拿出来，在外面你就听不到它的声音了所以你看我那么小耳机那么小，它也是一个喇叭，可是你把它拿出来，外面就听不到声音。你说我要小一点，那小一点就听不到，然后就喇叭音量就会小这个只是一个示意图啊。我之前有人家说要做启动音效我就说你启动要怎么启动？像一般现在那个 Google 可能不是这样，Google 不是说用手机启动嘛，我也不太清楚这个是传统的摩托车，就是以前的油车不是电动车是油车都会有一个钥匙嘛钥匙切到 on，转过来切到 on 就电就通了。像这个电瓶电瓶我们把这里切割开来，就是这个是
汽车钥匙的开关，从车钥匙开关这边左边这边的电路，在平常的时候，这个电瓶的电都不会供给到这边来哦，因为就算你比如说你灯没有开，什么都没有开，它还是会有轻微的耗电。啊，你如果说这个钥匙的开关，像你以前如果有骑过摩托车，你常常有人这个钥匙忘记关了，结果电瓶的电就漏光了。所以为什么要有这个开关？就是说我没有要骑的时候，我把电完全关掉，关到 off 这边。你把它切到 on 这边，就代表说我把电放过来了。从以前有请我做过启动音效的人，就通常有时候会坐在这个阶段，所以你就把你的这个喇叭正极接在这边，负极正极接在正极接这边的这个负极接这边，正极接黄色的，负极接黑色的，就是说开关开到 on 之后，这边才会有电嘛，你再把正极接过来，负极接搭铁，这样子你开关钥匙打开，电就过来了，所以它就会有启动音效，这个是最简单的啦，最简单的你因为每一台摩托车厂牌不一样，它可能线在哪里不一定在哪，就是你要自己知道你如果不知道线哪一条线正极是经过开关的正极跟电瓶出来的正极跟开关的正极是不一样哦。你这个开关没有切到 on 这边是没有电的正极这边是没有电的你只有切到正 on 这边，这里正才会有电，所以你一端固定接搭铁，搭铁就是电瓶的负极就是整车都会有搭铁所以这个搭铁就是 always 就是一直都是搭铁，它就是负极永远都会在你就要用你这个开关是在控制正极，当你这个切到 on 的时候，这里的正极才会有电，你如果切到 off， 这里是完全没有电的，所以你这个喇叭就是一条接到黑，一条接到这边这个我画红线是说，假设你把搭铁接过来然后你的正极是接电瓶出来的正极，那你这个就一接上去，它马上就会播放音效它就没有办法用这个车钥匙去控制这个我不晓得你听懂不懂这个只是一个很基本的用钥匙切在 on 切到 on， 它就马上播启动音效你如果不是要这种，你是要另外一种的，像这种像我们一般的摩托车这个也是一个示意图你要自己知道我讲的是哪里。我们以前的油车不是有一个启动开关按下去，摩托车的那个启动马达就会带动引擎有时候那个没有电的时候就发不动，因为这个启动开关没有电嘛，没有电你再按它就没办法发动我们为什么会发动？我们其实摩托车在行进当中所用的电是由这个发电机去发动的这个启动马达是就是只是单纯的去把引擎转动，让它可以自动的去发动它而已，去发动引擎引擎发动完了之后，你启动开关没有按之后，这个启动马达就不会再转了这个启动马达只是在帮助引擎发动这个也不是发电机发电机是另外一个发电机发电机就是我们摩托车在行进当中引擎要点火就靠那个发电机另外就是摩托车在行进当中，像你方向灯、大灯甚至那个引擎的点火都是靠发电机这个电瓶这里也是一样有电瓶，这个就比较详细一点点这里有包括像这里的主开关就表示是刚刚这个车钥匙的开关主开关就是电瓶接出来嘛，然后我这个就是主开关没有关下去，就是钥匙没有开的时候，没有切到 on 的时候，这个电完全都不会过到这边来，我通常是在电瓶的这边而已当这个我刚刚讲过嘛，你如果是要用那个车钥匙切到 on 的时候，你的那个启动音效就要播放的时候，就是要播放，那你就必须要把我们的那个启动音效的那个喇叭正极接这边负极就接搭铁，这样子就可以受到那个车钥匙的控制车钥匙关起来，把它盖起来的时候，电就过来了，电就会过来嘛，那你就有电嘛，应该是在这里就是等一下我看一下讲错了，假设说你
你要你要我们是从这个图画，这个图每一家电路，就是车的品牌都不太一样。那我要用这个车钥匙去控制的话，才会有电嘛。这个红色是正电嘛，你要用车钥匙去控制我们的启动音效，你就要把喇叭的正极接这边，正红色的接在这边，负极接这个搭铁搭铁就永远都是接地啊，就是负极所以你当这个开关盖下来，是不是跟这个导通了导通了，正电就会跑过来，所以你正极接在这边的时候，你正极接在这里，负极接这个你开关车钥匙打开，就表示说这个会盖起来这个都通了嘛，正电就会流过来，所以你的启动音效的那个喇叭就会有电它只是在车钥匙切到 on 的时候它才会播送一次假设你是要做成，就是说我按那个发动引擎那个开关一按我就要播启动音效你就必须要把正极接这边接这边就可以，接这边也可以接这边都可以，因为它都是通的。等一下启动音效应该要接这边正极接这边负极接搭铁，所以这个开关一按下去，这里的继电器就会吸上去正电就流过来，所以你的那个启动音效就会发一次，就是播放一次所以就是看你要这个是一个简单的示意图，当然真正的摩托车的电路图都是像这样子复杂的都是像这个还是这个比较接近真实的这个比较接近真实的摩托车的电路图这种的我刚刚讲过，每一家的厂牌，每一家像这个什么 Party 100什么它的电路图是这样子你要知道点，你要知道它的你要让它怎样动作，你就自己去找出那个点来接你如果不知道，可以跟车行的技师去讨论这个就是你自己要知道，因为你看他们的配线图都会写说这个是哪一种车款配线图就会不一样这个你如果不你要自己要，因为你如果要 DIY 你就要去研究了你没有研究，你要自己说让我告诉你怎么接我如果没有这种电路图，我也不知道，我要看图我才告诉你说你应该要接这一点跟这一点这一点跟这一点这个是电路图在摩托车哪个地方，那你就要自己去找不然你就要去跟摩托车的技师讲说那个老板跟我讲说要接这一点跟这一点技师如果看得懂这个图，他就知道这一点跟这一点是在哪里，他就帮你接这个都是要技师配合就是你如果说没有技师的朋友，人家摩托车的车行也懒得帮你找这个，他这种他要跟你收费收多少，因为这个他要撩缸不一定就是赚不到钱，他也懒得去做这种事情，所以这种 DIY 的乐趣就是说你自己要去研究，你没有研究就是很难去做了所以你自己要知道说你需求的功能是什么是说你要启动开关，就发动引擎那个按键按下去然后启动引擎那个马达然后就带动引擎发动，你是要在那个时候播放启动音效还是说我只要车钥匙的开关切到 on 就开始播放一次启动音效这种的最简单了，这种的你只要不是接这电瓶的这两端，就不是要接这个电瓶出来的电是要接到开关出来之后出去的电这个就比较好找这个比较好找因为通常这种开关它的屁股后面的接线就是固定有几条你知道那几条你就去接就可以了这种比较简单像这个你要去找这个，就是你要比较熟一点才有办法去找不然你如果对摩托车的电路你不知道，你就找不到我刚刚讲过，每一个摩托车厂牌虽然原理大同小异，可是接线一定是不一样的人家有的摩托车，尤其是比较贵的摩托车，它有很多特殊的功能它电路你如果像这种电路图像这种电路图你不懂你怎么去接？你看不懂，你就没办法去接你找不到，我跟你讲哪两点，你也不知道在哪里
哦，就是这个是摩托车的，它实际上在摩托车上面长什么样子，因为这个都是只是一个符号啊，哦，像这个就是马达启动马达，哦，这个是灯，哦，这个是继电器，这种符号你如果看不懂，你就没办法了，因为这个只是就是符号给技师电路的技师看，这个就是就是人家画电路图就画的符号它不是真正的零件所以说你要知道这个符号是代表什么东西，你才有办法去摩托车实际上去找地方去接线首先你就是我刚刚讲过，你要知道你要的功能是什么你要在什么时候发出启动音效这个就会影响到你接线要接到哪个地方去，这个很复杂就是没有那么简单只是说你自己要有一些基本的电路常识而且还会看得懂电路，你才有办法去 DIY 自己去接不然就是你要就是会修理摩托车的那个车行技师的朋友帮忙你，或是懂电路的人帮忙，才比较有办法。所以就算你买回去你也找不到，你也不知道该怎么接你如果连正负极都不懂就是不知道哪边是这个接过来正到哪边去哪一边是算正，你都不知道，那个就是会很困难大概就这样子。你这个你如果不是科班出身的，你这个可能会比较不容易了解你就大概听一下，就是就是就是大概是这样子